看，小恐龙们发现了一个超大的恐龙蛋。翼龙来到了惊喜蛋的上方，哇，这个惊喜蛋真是太大了。霸王龙也来了，他们两个一起到了蛋的里面。它们变成了2颗不同颜色的惊喜蛋。先来打开粉色惊喜蛋吧，是一颗恐龙蛋。我们来将它的双翼打开，腿部、头部，哇，是长大的翼龙，看它的翅膀真的是非常大，比它的身体还要大呢，有长长的嘴巴和向后延伸的头饰。翼龙可以在天空中飞翔，一起出发吧。接下来是蓝色的惊喜蛋，一颗墨绿色的恐龙蛋。翻转腿部，取出尾巴。哇，是霸王龙，看它有锋利的牙齿呢，前肢非常的细小，还有粗壮的尾巴，可以帮它在跑动的时候保持平衡。腕龙、三角龙，它们也要来试一试。这次是一颗红色和黄色的惊喜蛋呢。首先来打开红色的吧，翻转腿部、尾巴、脖子。哇，是腕龙！腕龙它拥有长长的脖子和尾巴，而且它最大的特点是它的前肢要比后肢更加的长呢。黄色打开，是一颗蓝色恐龙蛋。翻转腿部、头饰、尾巴，是三角龙。三角龙是在它的鼻子和眼睛上方有3只脚，而且在头部的后面还有一个头盾，用来保护自己。它是性格温顺的食草恐龙。剑龙和小驯龙，2颗惊喜蛋，蓝色和黄色。先来打开蓝色吧，一颗绿色恐龙蛋。翻转腿部、尾巴、旋转、头部，还有背部的骨质板。这是一只剑龙，从它的脖子处一直到尾巴都是有巨大的骨质板，可以用来保护自己，而且在尾巴处还有4根尖刺，这是它的武器哦。黄色打开，翻转腿部、头部。这是驯龙，顾名思义就是它的奔跑速度非常快，它有非常发达的后肢，你看它的嘴巴也是尖尖的呢。小朋友们，欢迎到恐龙乐园玩耍，最后不要忘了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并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金子姐姐。这一期我们要来开箱的是益智拆装电动玩具车，里面还有很多的电动工具可以供小朋友们进行使用，可以自己动手拆卸组装的益智工程车，快来一起动动手吧！打开，这是一辆可拆卸的翻斗车，而且还配备了很多的工具，这是扳手、螺丝刀的手柄，还有3款不同的刀头可以任意选择，还有一把电动螺丝刀，同样是可以组装各种不同的刀头，让你拆卸组装更加方便。翻斗车来到目的地，这里有很多的积木需要装车，但是它需要其他工程车的帮忙呢。是吊车来了，一起来将这些积木装入翻斗车吧！积木已经装车，出发吧！翻斗车来到了目的地，将积木卸载下来吧！翻斗车继续出发。
工程车来到了修理厂，他要对车子的全身做一个简单的维护。首先拿出工具，接下来对车子的各个部位进行检修。翻斗车的车厢有一些不稳定，使用螺丝刀进行固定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再来检修一下车子的轮胎，后端的轮胎不旋转，我们来进行维修一下吧。首先用螺丝刀将它卸下来，拿下车轮，先在电钻这里进行维修。在这里进行维修，再将修好的车轮组装回去。车轮终于维修好了，出发吧！这一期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话不要忘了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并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大家好，我是金子姐姐，这一期带来的呢是我小时候最喜欢玩的一个玩具之一，之前我在网上看到了，所以立马就买回了一款来和大家一起分享。接下来我们快来开箱吧。就是这款看上去很普通的平衡鸟玩具，它是只需要一个支点就可以平衡在那里，而且还可以旋转，同样在指尖也可以。这样很像不倒翁。平衡鸟之所以会平衡，是利用的杠杆原理，而且在它两侧翅膀都是有一个磁铁来帮助它进行平衡。只需要给它一个支点，像剪刀、杯子、手机，它都可以找到平衡点，保持平衡。这款玩具可以很好的转移小朋友们的注意力，在玩耍的过程当中学习科学知识。平衡鸟旋转起来吧！它不仅可以作为一个玩具，也可以放在书桌上当成一个摆设，在紧张的学习之余呢，一起来放松自己吧。可以在指尖平衡的还有这款指尖陀螺，哇，这个颜色非常的漂亮，上面还有一些钢珠，可以让它旋转起来。这个是需要多加练习的。我之前见过一个小朋友，他是可以在每个手指上都可以让陀螺自由的旋转。这两款指尖玩具，小朋友们会更喜欢哪一款？如果你也有其他喜欢的玩具，也可以和亲子姐姐一起来分享。最后不要忘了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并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